底青可以。哇，看到没有？这种白底青它是很漂亮的，瞅见没有？这种白底青它的底妆足够清爽好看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阳春白雪哦。这种阳春白雪现在我们市面上色这么多的，差不多要到1万多一条了，姐妹们。阿紫说了啊，开展了直接给你们放肉，我今天直接给你们先来个5折，打个5000块钱一条，然后这是6条，5、6、30， 3万块，60、100、1000，哇！喜欢这种绿货的，把圈口报给阿紫啊，全给你们漏了今天。看我运气不差吧？那我来一个，我这肯定比你好。那肯定不分伯仲应该。我跟你说，我名字带紫，一猜一个准。那我头上也没带绿啊，怎么带绿的？来，瞅见没有？每一条的颜色都非常的细腻漂亮啊！这种料子呢，在我们市面上随随便便的都是要一个几万块钱一条的啊！我跟你说，